这是一个呼吸道感染，很常见的。有些呼吸道病人，包括细菌也好，病毒也好，全感染以后呢，破坏了支管的黏膜，使那些感受器暴露、致敏，这其中一个很重要的因素。第二个呢，有特征性的体质，它本身它有这个过敏性的体，好像呢检查的病人过敏源啊、阳性啊，或者家里面的父亲、母亲啊，或者是祖父、祖母啊，或者兄弟啊，这些有过敏性疾患呢，也是一个危险的因素。第三个呢，就是环境的因素，好像空气污染啊，还有被动吸烟啊，还有外界的寒冷的因素，寒冷啊，发射刺激的，这些都会引起容易引起咳嗽变性哮喘，大概是这几方面。